你是否曾经好奇，是什么让一个普通的小伙子从河南洛阳走到了娱乐圈的风口浪尖？是什么力量让他从默默无闻一跃成为备受瞩目的明星？别急，让我来为你揭开这一段王一博的逐梦历程。王一博1997年8月5日出生于河南洛阳，如同许多年轻人一样，从小就怀揣着对舞台的热爱。在2014年，他作为 UNIQ 组合的成员，在中国和韩国双双出道，一夜之间成为娱乐圈的新星。作为队内的主领舞和领 rapper， 他的出色舞技和才华迅速吸引了粉丝们的目光，成为了年轻一代的偶像代表。然而娱乐圈并非一帆风顺，在他的职业生涯中，王一博也曾经历了低谷和挫折。有一段时间，他遭受了网络黑暗势力的攻击，甚至被人恶意诋毁，但他并没有轻易放弃，反而以更加努力的态度去面对。他在彩排时被目击到全情投入，为了不辜负粉丝的喜爱，他默默坚持着，努力让自己更好的成长。与此同时，王一博也展现出了不同寻常的坚韧和内心力量。他是那种不轻易将自己的消极情绪展露给他人的人，大张伟和钱枫都曾形容他是个内心强大、消化问题的人。甚至在《天天向上》节目中，当被问及成功后的感受时，他坦率地说，有好有坏，就是人变多了，但事情还是那些事情，透露出他对于逐梦道路上的坎坷和压力的理解和应对。王一博的努力终究没有白费，他不仅成为了 UNIQ 组合的一员，更是在音乐、演艺和体育等多个领域取得了令人瞩目的成就。他凭借出色的演技，在电视剧《陪你到世界之巅》中获得了中国电视金鹰奖观众喜爱的男演员奖，成为最年轻的获奖者。同时他还积极参与慈善公益活动，展现出他的社会责任感。不仅如此，王一博还成为了职业赛车手，获得摩托赛新秀冠军和亚军，展示了他多面的才华和拼搏精神。王一博的故事是一个普通人奋斗的故事，是一个平凡少年在娱乐圈逐梦的璀璨旅程。他的成长经历让人深思，也激励着更多的年轻人去追逐自己的梦想。不管遇到什么困难，只要坚持不懈，就一定能够取得属于自己的成功。与王一博一同成长的粉丝们也在他的坚持中找到了共鸣，成为了他成长路上不可或缺的一部分。王一博的故事充满着勇气、坚持和希望，他的逐梦之旅还在继续，让我们一起为他加油，为每一个追梦的人点赞。现在你是不是更加想了解这位充满活力的年轻明星的故事了呢？快来分享你的想法吧，留言让我们一起交流和互动，让逐梦的力量在我们心中继续闪耀。